雞胸炒蛋，雞胸肉1塊，雞蛋洋葱半個，番茄青椒蒜末，鹽黑胡椒粉半小匙，生抽、料酒、食用油適量。將雞胸肉清洗切成小塊，放入碗中，加入1小湯匙生抽、1湯匙料酒、半小匙鹽同埋半小匙黑胡椒粉，炸均熱地15到20分鐘。洋葱、番茄、青椒分別清洗切成小丁備用，大蒜切成蒜末，鍋中倒入適量食用油，油熱後放入醃製好嘅雞胸肉，翻炒至表面變白煮透，盛出備用。鍋中再倒入少許油，放入蒜末爆香，接着放入洋葱丁，翻炒至透明，加入番茄丁，繼續翻炒，炒出番茄汁，放入青椒丁，翻炒至微微軟化，將雞蛋打入碗中，加入小半匙羹鹽，攪拌均勻，把炒好嘅雞胸肉同埋蔬菜倒入蛋液中，再次攪拌均勻。鍋中留少許底油，將混合好嘅蛋液倒入鍋中，用腸子輕輕攪拌，使蛋液均勻均勻喺鍋中，煎至蛋液凝固。